校长、老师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富华。我们今天的跨域走读社群呢，我们今天来到的是羊稠山森林步道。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我们今天的终点，我们的起点在前方的羊稠餐厅。今天的闯关任务，请老师们要记住哦。首先，第一个，从羊稠餐厅到我现在所站的一个眺望台，它的距离多少？而且呢，走的时间多少？所以老师们要记录的是时间跟距离，这是有一题。第二个呢，是走过路过的时候要数一下标牌，就是有一些标语，上方有一些小羊头，总共有几个？第三个题目呢是有关于我们的植物题，所以老师走过路过，看一下植物，看一下植物的上面的标语上面的说明，这个植物是属于什么科类似的，会有一题植物题哦。以上有3个题目，请老师们在走读的时候过程当中都稍微做留意。我们今天的跨域走读的任务，希望老师们能够挑战成功。再见啦！